这个哦，这个就是神龛哈。哦。这个神龛，这个是开龛门，就是这一间哈，这个叫龛哈。是。每年的那个7月1号，是这个开龛哈。消风港哦，这个叫开龛门。是。然后这个。我刚才讲的就是这个，是民国55年，成立只有1、2、3、4、5、6、7、8，哦，你看还不到10位，就是这几个人，是他叫重建，他那是老大公的重建委员，哦，这是55年，然后这个是64年哦，是又成立这一些，哦，64年，是，哦，64年就是。这些人都放弃了，是留这个罗福全，他来当主委。哦，你看，是他因为他们那边都有的歪走啊，荒废了啦。那个墓什么，老大公庙、小庙他都不管。哦，所以这个人在组43个人，了解，一共43个人。是，然后89年在做这个碑，你看73年有45有认同，这是73年。首武这个建筑物就是在73年哦，是成立的，是哦落成的，是。你看，他是认同我举办的中原古都一项先民留下文化遗产哦，基隆民俗传统表征哈，是应该发扬光大哦。在现在这正式叫基隆，这个基隆哦，那是不是基隆的基隆？对，是基隆中元节迈向是国际民俗活动哦，这是隆重门列古庙开灯列，你看，对，它也就是从这73年哦，提主府开龛门，是哦，这是开龛大典，以关龛门为圆满落幕哦。我奉协助奉祀老大公的意义，在纪念因保卫乡土遇难的先贤，先贤就是漳州跟泉州那些人，是，这些里面都是他那些人。这边我刚才跟你讲的，民国7年啊，是日本军统治台湾期间，不愿本省同胞怀有民主意识啊，有意废弃老大公墓，当时就是这个人杨火辉，也就是杨火辉哈，我暗中将老大公墓迁移到我们这边叫九山，叫做九山，我刚叫做李县子，租一个小庙，我就去迁到这边来。就是我刚才跟你讲的那些内容，是你把它统合起来，是就是那些。好哦，那现在不叫整建委员会，现在叫基隆开基老大公庙委员会。对，委员会是我们现在管理委员会。整建委员会变没了。哦，了解。这是它的前身跟后段。是。这5个哈，是5个石碑哈，这是杨火辉的后代。是。1、2、3、4、5哦，他的后代哈，在这边贡献的。一共他阿公哦，以前在这边对这个庙有一些怀旧，是，所以他来贡献。你看一次贡献5块，是，1块、6块，哦，这个都一样，是，哦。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这个老大公庙的许秘书，然后来接受我们的采访。那我想先请教一下许秘书，就是说从我们这个基隆的开基老大公庙的一个缘起，可不可以开始跟我们简单的一个介绍一下？是。首先我先跟这个张先生报告。是。老大公庙缘起它是起源于咸丰元年。是。元年的时候是漳州人跟泉州人是到这个基隆的地带是来这边开垦，然后是漳州人先到，那个泉州人后到，就是在当年对7、8月的时候发生械斗，然后械斗后死伤100多人，他不是108人。108人是后来为了纪念那108个罗汉，是，我就是100几个，是，就是在现在的黄顶，黄顶就是现在的那种航店，台湾叫做航店，那个咸丰元年发生械斗，然后3年，对，那个所有士绅都出来协调，是，协调后就产生11个县市，是，
它正好是丁桃托位。哦，这是张廖简信第一个。对。那个许信最后一个。许信最后一个。对。那当时咸丰5年才开始中原祭的第1年。哦。所以啊，为什么会有老道公庙？是。它其实以前是一个墓，没有庙。哦。这个庙是后来才成立的。了解。就是因为有那些亡魂。对。所以很多人就纪念这些先贤。是。然后辗转到这边来。对。它原来是在旧的主古坛后面有一些会种。对。就是说会议坛。大家把它收集起来。哦。因为那个日本天皇，日本管辖我们民国7年的时候，怕我们的民主意识，我们台湾人要团结，怕我们有集结宗教的集结，他会总后来有一个叫杨国辉先生，他把他迁到这边叫做家人旅游嘎嘎。等一下那个石碑上都有，我会带你去看。就是后来。以前叫做老道公墓，现在叫辗转的。经过好几年的那个年代的变迁，现在这是叫做老大公庙。哦，是这样的。好，谢谢我们的许秘书。那我们接着想要请问许秘书的是说，我们整个基隆当地的居民啊，跟我们这个开基老大公庙有没有一些我们平常比较少听到的一些故事，或者是一些比较感人的互动？很多的互动，其实这些的居民都很淳朴啦。对，大部分都是年长的是像我们的上一代，对，到70、80岁到60岁都不等。对，他说建阳老道公庙这个神威是，因为他做灵感，那是老辈在咱讲，这老道公做灵感，会保庇囡仔保庇厝内，加来一切拢平安。以早那个灯就是讲，本来是灯笼是在我们自己家里挂一盏那个灯，就是说把那个老公救了电。现在庙里大概都一直发扬，就是那些都来这边统一在这边策动信士来这边点灯。那老道公就住在这边了。对，所以有一个开灯的那个仪式，就迎接老大公来到人间，受神仙的保护，是这样。我了解。那当然，接下来可能就是我们这个基隆非常有名的这个中元祭啊。那在中元祭的这整个月的过程，我们老大公庙扮演了一个什么样的角色？这个中元祭它是行政院颁发的第1张文型无形文化资产。是。你可以到那个中央去查，以前叫行政院文件会，现在不叫文件会，现在叫文化部。对，文化部。但是现在好像是嘉里局在管。交通部嘉里局在管这个文化传承。那时候第1张这个中元祭，对，它第一个开幕就是在这边，它不是开灯，不是开看门，第一个项目是开灯夜。以前就是叫做起灯奖。起灯卡。但是我们起灯卡这个名字现在不用了。但是我们的委员我们里面全部都否认说起灯卡，因为起灯卡很漂亮。后来就直接开灯，就是很朴素的那个话语，就是开灯夜。对，开灯那个夜，开灯夜。然后他们燃起所有的这个灯。这个灯每一盏，这个叫普度宫灯。这个每一盏都我写的。哇！我刚才看那个编号，不是已经到1000多号了？对，应该有，总共有4000多盏。每年都会有4000。大概有到4000出的，大概都是。因为我至少要写2个月以上。我从5月就开始写了。哇，辛苦了。是。打一本会写。他是先开灯，然后再就开看门。是那个农历的6月30晚上开灯夜吗？今年是6月30，它是每年的农历6月最后一天。因为农历有龙大龙小，对，所以它只能说统一叫农历的最后一天，12点整，它会燃起所有的那个灯会开启，是12点，也是我当司仪的，也是我当司仪，然后开启那个。灯火，很通明，很好看，媒体都在这边拍摄。对，
然后隔天那个农历7月1号下午的2点，它是固定的时段，一定是下午，没有什么说几个时段，只有一个时段。对，农历的7月1号下午2点，他会邀请那个当年的主谱，今年主谱是振兴中心会，然后他们会来这边准备一个开刊门的那个祭拜流程，这个普渡可以，因为叫那个道士来，他所有对3片列，对，要拜五星五谷安尼，要传小银大银，数色金、老公金，我就是对这个老工作很纠正的，比较迎洽出来。开刊门就是要迎接他，因为前一天已经把它照亮它的光明，就说被请进出来，然后第2天下午2点就迎接他们进来到人间，就是在等一下那个刊我会带你去看，好，那你实地开始做，但是里面不能打开，当然，里面是不是我们的权利，是那个主仆的权利，主仆才能，他有一个钥匙在我们的井盒里面，那个我们也拿不到，要主委才拿得到，就是开刊门的那个仪式之后才会打开，对，按那个月底它又不是月底，它是8月1号的那个下午6点，会翻刊，也是主仆来这边做这个。那个许秘书可不可以再稍微帮我们讲详细一下，为什么他不是选择在7月的最后一天，而选择在8月1号来观刊呢？8月1号，对，因为他是这样讲，因为我以前到社大去，是从社大老师那边听来的，对，我是学习的。他说，基隆人比较有人情味，所有地段都是在7月的最后一天迎接那个孤魂野鬼进到原来的地方。对，然后基隆为什么会多一天？对，好像说议价他没有归你的，说让他有最后一天的机会，都把它收进来，是说比较有人情味，就是很简单的，就是说第一天我们一点爱几吧，一点爱回到原来的地方，原来的地方，从哪边出去回到原来的地方，去休息。这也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全省只有基隆这样，基隆，但是也一般他都不鼓励在8月1号，只有我们的本庙。一般基隆也是大部分都每一间的那个团门庙都是7月最后1天就关了，只有我们拿到8月1号关，很特殊的。对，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这个老大公庙的建筑特色，可以稍微先跟我们介绍一下。建筑对，它这个建筑是叫一个嘉义的他们是做庙宇的啦，因为那个人里面，这个建于民国73年。他以前不是这样，不是在这里，已经在这里。以前是在陆军府，那是一个墓碑，然后后来一直迁到这边来。这边来也是墓碑，后来有很多人把它供奉起来，就叫老大公庙。有老大公庙，后来叫做老大公庙重建委员会。然后那个55年，然后64年再换成老大公庙整建委员会，然后现在我们又把它改为现在的头衔，前衔不是前衔，叫基隆开基老大公庙，剩下8个字，现在叫管理委员会，可是说现在很落实的，真正有人在管理，以前是他曾经有一段重建委员会的时候，民国55年荒废。有人起来，那时候好像10几个人起来召集这个墓，后来到64年再重新第二代的人再起来，再重组，有43个人再重组到现在。所以这个现在庙宇的整个大致的样貌是在民国73年的。我们上面有一个好像甲午年吧，甲午年呢，好像我们诗碑有写，邱尚范有来题字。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刚才也有稍微提到说这个老大公庙的一个迁移的过程跟一个新建的过程。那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个许秘书有没有觉得要特别跟我们介绍的一个地方，在这个新建史上，历年的新建史？新建史它原来它是落地在
这个陆金浦，就是现在的光华国宅那边，是，就是以前的旧主府坛，旧主府坛，古为朱波的后面有一个文化陆金浦，就是一个很大的营区啊。是，它是原来是些会总都是在那边。哦。然后有一个杨火辉先生。对。就是这是啥？就是这卖高沙桥了，高沙公园。哦。你在那个应该网络查得到，高沙公园哦。是。在高沙公园有很多墓，就是拜老公。哦。然后那个杨先生、杨国先生，都怕日本人把他会走，会去那里移走。对。然后他把他迁到欧德港，这边就是家人旅游的港。哦。就是在日据时代的时候就把它迁到。迁到民国7年，那是民国7年。是。等一下石碑我都。照石碑帮你解释，你就会加深印象。了解。这就是那个杨国辉先生。杨国辉先生他的后裔现在还在这边跟我们委员会的。没有，他是他的后裔，就是他的遗留下来的祖孙是还在这边跟我们有一点联系。他说我阿公就是杨国辉。杨国辉这个人很羡慕，因为他当时就是所以他有劳到工这些人把它聚集起来。是，现在那些遗骸都在里面，都在这个仓库里面。是。那刚刚那个许秘书有提到我们这个杨火辉先生嘛？那可不可以稍微再跟我们讲述一下这个杨火辉先生的可能他的背景跟基隆的渊源，以及他这个跟老大杨火辉先生是应该如果在的话，已经超过100多岁了。是。那我们只能从他现在的那个孙子孙子已经快80岁了所以他如果现在应该120几岁，对，他的孙子已经有来我们这边点灯，是一个咱们站走我靠有点多表也多表一次蛮5个，是，就是我们给那个县市捐献是多表，是，但是。他也不愿意太谈他的那个祖父了，他说祖父有交代说，要常常会在这边观览他的那个遗址的，他说他是被建设，是，了解，就是这个比较知名的，是，我要点灯，你要点灯那我们接下来就是再继续请教许秘书，就是说，当然我们知道这个开基老大公庙除了开看门、关看门之外，那有没有怎么样的其他平时的一个信仰的仪式，或者是我们这样子民众可以带回去的一个信物？信物是这边他因为老大公他没有神尊，是，所以他没有做那个仪物，是，比如说神尊。那我们只能如果信众有人来索取的话，是，我们就是他。烟灰就是那个香灰那边，香灰用那个红包袋，把它装一些，然后给它写上面，写上它摆摆，比如讲我某某人，要来求神，你们出来平安，是讲事业顺利，你就是第一6个月，或者第一他1年，他那个隔年再来办，我们就是香灰，一般信众他说也很灵验。都这个还可以用，所以我们就是这样啊。了解。有在想说要做一个，因为他本身他是没有神尊，对，又不能跟外界很多交流，是，因为庙跟庙它那个交接不是交接的，都是拜访，对，那讲两地有建经堂城吧，对，那过新村，过年皮嘛，对，所以我们出去我们什么老公很出名，但是那是没有实际的东西。是。因为它里面都是无形的，对，所以外界有的人包，这个就是用因为这样他不做，就是讲，这个经书里面主路，阮敢若一路，迄主路，天公炉是天公炉，每一间庙伊都是先拜天公太公，所有主神都是拜了，阮主神就是可能老大公，今嘛叫做老大公做。老大猪公，因为里面是很多人，就是老大猪公。老大猪公。老大猪公，你读书文嘛是安尼读的。这内底这
特别收入，有会看到老大主公。公民老大主公，伊的皇尊我们看得到，普渡民众永远老大主公，永远要连林丹，林丹，这就是要开刊啦，开刊的认证，这个要开刊的，是，这个写的就开刊。所以这个也都是你亲笔写的。这个我写的，是，这是开刊大典，公民，是，所以这个主委。我是替主委写的，因为他地表也是他，主委他地表下这，都是我人家代表，是，但是经过他的手肯，有经过一看，然后我那里晒，他那评价，这个都是照以前的老师留下来的，我以前有一个老师留下来的，他教到我这样做，对，我来这边服务快10年了，所以也是前辈教你。我本来也做不会啊，以前我在开卡车啊。那怎么会有一个这样的因缘来到这里？我在这个地段，11岁来，是，在这边生活了48年。11岁来，我就在这个地段。在这个地段。今年快60了。是。所以，我是在这个社区服务当义工，当义工自己，是，然后大家看我的。还可以啦，不是做那个义工哦，这方面做社区的这些是爱心的，也就是这个地段里面，差不多拢把你较侪，基本上地缘关系都比较熟悉，对，熟悉这个环境是也不用，刚好那个老师退休，70岁了，工作快30年，在申请退休。然后再找我，那我在1年机会里面就刚好是他们进来的，现在都已经习惯了。是。那刚刚接下来就是刚刚许秘书有提到这个老大公庙的一个迁移的过程，那可不可以再帮我们仔细再讲一下这个老大公庙的前身？前身哦，是前身是一个墓碑，是墓碑在哪边？它墓碑也是在那个旧的珠宝潭后面，就是陆军府有一个大营区旁边，也在那边，然后就是浙江先生把它迁过来，通通收集到这边，收集到边，他第一个都是开基义民祠啦，是，他是这样，他是写，他原来是的时候。他是一开始他是这样开基义民祠堂的祠是，他是这样，原来是开基义民祠，就是转到这里的时候，对，是他那个石碑还在里面。所以我们等一下看得到看不到，他是在里面，他在里面，他有开基义民祠，那个石碑在里面。你7月如果有机会来，是再来找我。那已经开了，7月1号已经，7月2号、3号你都来了，就可以进到里面，可以看到里面都拍摄得到。他有开基义民祠，是，然后后来辗转这些人第一代人就是民国55年，对，他是第一代是他收集起来，对，那时候已经有在拜了，但是一间小庙，是，第一个就是老大公庙。已经算是老大公庙。在55年的时候，55年就已经叫做老大公庙，以前叫老大公庙。老大公，因为大龙拜拜这个，对，它是有很多。是在义民祠之前吗？还是？叫老大公墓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义民祠后面。义民祠后面叫老大公庙。墓在前面，墓在那个陆军府那边，那个是老大公墓，然后搬来这里的时候就变开基义民祠。对。那到55年的时候就正式改名为老大公墓。老大公庙。对，老大公庙。55年就老大公庙。对。那时候第一代是好像10几个。是。他那边有那个石碑，他跟你介绍一下。然后那个石碑是，那这样说比较快。对。那现在就是基隆开基老大公庙，这是全县
浅显8个字，是，就是这样。了解。那最后我们再来请教一下这个许秘书，这个开看门的正名的一个缘由，因为以前好像不叫开看门。是以前哦，民国73年叫73年，它是73年才正式叫开看门，是以前叫开鬼门。对，然后哦，后来开灯烈也没有，是73年的正式以开灯烈为主，都是73年，是73年哦，政府为了节约哦，是以前哦，它不是像现在13银斗灯14放水灯15，以前是24、25、26农历的，是24，它是看那个流水的潮汐嘛，放水点就是，要退潮的时候，退潮放了一盖照，对啊，现在哦是涨潮哦，都是逆而上，这点头放那里去，这点头放去，因为国历线吼，你若放水点，拢大家希望放水点就是跟他拜天，就是请老公工作来这个人工哦，咱重用，所以那个放水点就是要请一个越远越好，明仔日愈远啊愈看，对，烧迄个要紧烧，再望海巷，望海巷烧。安息开看门的73年哦，一般百姓哦认为说好像拜这个祭祀的王母，对，是会得到很多保佑，对，所以后来我们就老道公庙就是把它升格化，是，也是在73年的时候，就正式以开看台殿为祭典，是，就是好像说政府有认定，有官府的认定，对，就安尼现在。那个97年得到第1张无形文化资产，就是这样。然后越对，他说都出名，现在出名无钱啊。好，了解。那许秘书，我还有其他觉得关于老大公庙有什么特殊或者是重要的，还要再向我们补充？重要的，对啊。然后我们刚刚我没有提到的部分，觉得可以再跟我们大家讲述的部分。就是按你讲了，老道公庙，它已经深植民心了哦。它在人们的心理上是真的好像说有一点受人尊重的权威是因为大家人他不敢去立天啊，就是说我搞，我一定来这拜拜。我较刚的叫我拜2、3拜，就是7月初1拜一次。15再拜一次，然后要走了再拜一次。一般流程，信众拢来拜3回。所以对这个老大公虔诚，是很深的尊敬。对了我们庙方看着有一种为之感动。对，这是那你就要亲，是一种福报。对，刚开始因为人跟人接触就是一个亲切看，对，一个功德上，对，人家很认定，对，你这样子，因为基本上我们薪水不多，是，就是一两万，对，刚才讲半做工作，对啊，让世人敬你最好。好，那今天谢谢许秘书，那待会再麻烦许秘书带我们到外面这个部分。不要，我跟你讲，等下跟你。好。你讲。